城市里真吵啊，鸭妈妈一家要搬走了。城市里的喇叭声、音乐声，吵得他们根本没法睡觉。于是，他们决定搬到小鸭的爷爷家，开心农场。开心农场在不远的乡下，那里山青青的，水绿绿的，小草嫩嫩的。一大清早，小鸭可可爬到农场的围栏上，使劲儿吸了一口气，开心地说：妈妈，这里的空气好新鲜啊，一点儿汽油味儿也没有。丢丢在干什么呀？他爬上围栏，把一朵野花夹在猪大叔的耳朵上。猪大叔变成猪大婶了，他笑得趴在围栏上起不来了。鸭妈妈对小鸭们说：孩子们，你们可要爱护这里的环境啊，不要让它受到破坏了。小鸭们一起向鸭妈妈保证：我们一定好好爱护环境，做保护环境的小卫士。